美国德州奥人为厨房管风琴师所作，使用断腔曲风格来呈现台湾民谣之美的创作。在手键盘与脚键盘，时而轻柔，时而动慢，时而温暖，时而拥挤的互相搭配中，将带领我们徜徉在台湾的精美。掌声欢迎林安文老师带来的管风琴独奏。
建立新家庭建造坚固的堡垒。掌声欢迎！
曲合唱团继续为大家带来优美的乐音。接下来这首歌曲将由张瑞琪、张瑞芝、朱焕琪担任女高音，为我们带来的是《I Will Follow You》。正是因为有阵容坚强的指导老师群，我们除了有在澳洲主修合唱指挥的惠子老师，我们还有为台湾师范大学音乐系毕业主修声乐的丽蓉老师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欣赏由丽蓉老师指挥，李一君老师担任伴奏歌曲，分别是菲律宾传统歌谣《法鲁法洛姆利》，邓雨璇老师的代表作《素不扬》，旋律轻快的《摩梭出现》，掌声欢迎。
都在自我挑战。今年我们将挑战一名作曲家6部伴奏合唱曲。很快的就来到今天音乐会的最后一首歌曲了。这首歌曲是印尼巴布亚的民族歌谣，曲目的意思是游击战。这首歌曲由黄梦璇、杨俊宽同学担任 solo， 让我们再次欢迎罗东国中合唱团。感谢您今天的光临。